为什么猫会打呼噜？答案是自我疗愈。猫最常见的眼睛颜色是什么？答案是绿色。猫通常有几根胡须？答案是约24根。哪个猫品种天生没有尾巴？答案是马恩岛猫。猫一生中大约多少时间用来睡觉？答案是70%。为什么猫会用爪子踩踏？答案是寻求安慰。